现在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老三，欢迎大家来收看今天的节目哈。那咱这个系列呢，又个一个新的一个系列哈。咱呢，这个系列要来讲的，是叫做改变自己，世界卡水哦。现状不会改变世界，因为不可能啊。所以这个系列呢，老三要用同款用十集的节目，甲大家分享讲，咱要安怎哦，打拼努力来改变咱自己啦。你要改变环境哦，已经无啥容易啊！你要改变别人哦，卖少想啊啦！即马大家哦，拢有读书的人，大家人的想法哦，拢真坚持啦！大家拢足有家己的看法咧，所以你要随便改变一个人的看法，迄是无啥可能的代志。所以咱就的确有影爱认真改变咱家己，改变家己哦。今日头一集，甲大家分享，咱先改变家己对这个世间的期待。人甲人之间，还是讲这个世间，你会感觉讲无够好，常常因你的期待吼，伤过悬。咱期待世间拢好人，咱期待我当然来无失败，期待讲我人生安尼做生意拢会成功，我读册真好读，这是咱的期待。无人讲当然来就期待讲我将来甲你看会当离婚啊？未，无这款人啦。哦，啊，无人讲，当然讲，我期待讲，看你哦，将来看呢，会当然当个足痛苦，甲你紧切切的。你哪咧想，就是开始未解当然来啊嘛。所以，咱人生的中间，基本上啦，咱人拢天性乐观，哦，咱人基本上无啥期待，这种无好的代志发生。你讲有呢？老师嘛，我有认识一挂人吼，伊拢足悲观呢，吼、哦，都要未发生吼，伊就开始咧烦恼啊，要未做你讲啊，我一定会失败，哦。啊！要做你讲啊，我一定会输；要被逼到讲，我一定会输。这款人有呢，我说唔知有。这款人叫做有病的人，你唔知哦。到老人时安尼，人就叫伊啊，你要看医生啊，你太悲观啦，你要看医生啊，去治疗啊，你知我意思无？所以咱人乐观是应该，那悲观是有病。哦，咱人活在世间应该是要真快乐，唔通活到这悲观。但是吼、哦，当大家拢乐观的时阵吼、哦，变作咱人变作一个麻烦吼、哦，咱无法度吼、哦。接受挫折感，其实上帝让咱人乐观，是用这个快乐的力量，会通来抵抗这个世间的挫折。但是有时阵，有一挂人哦，有一部分的人，伊变作讲，伊敢若会当接受成功，伊袂当接受失败哦，安尼就无好啊。所以咱这个节目，甲大家来谈，头一个就是讲，你的学习改变你家己吼，你对这个人生的期待，你拜托小可降较低咧。你卖期待每一个拢好人，你卖期待讲我人生我行这条路拢无跌倒，你卖期待讲我人生这条路你行出拢真顺利啦。所以你若将你的期待呐降低，你的生活会好过很多。万一谈恋爱失败，万一婚姻失败，万一咱做生意失败，万一咱投资了钱，你拢会感觉讲啊？正常，人生本来都有这个部分，那你就好过多了嘛。啊，无你也感觉讲奇怪，我哪会失败，我哪会失恋，啊，我哪会向误会，世间哪有这种代志，你拢真无多接受，因为在你认为讲世间无应该有这种代志，啊，你在死啊你，这种的人生你也过了真痛苦，哦，因为咱人活在世间。这一切挫折原本就包括在内啦，你袂当无接受啦。所以你要将你的期待降低啊，将你的期待降低了后，当这代志发生的时阵，你才有迄个力量通来承担啦。你若无先将你的期待呐降低，你就来面对吼，你会跋一个吼，真正你会爬袂起来。尤其伫婚姻，啊，尤其小姐，吼，足侪查某囡仔。伊就对爱情哦抱着伤过悬的期待，为什么？你佮问我为什么？啊，从小看漫画、看小说，煞唔知，佮你为什么？主持人看电影、看电视剧，迄爱情拢敢若真美好咧吼。咱看了久的时候，煞中毒去啊！咱就讲哦，谈恋爱很美好呢。咱就讲，我若谈落来时，我一定真快乐；我若谈落来，我一定是真成功。我是最浪漫的、完美的情人。大家拢嘛是安尼想啊？结果事实上，当唔是的时候。迄、那个挫折感足深的，有人对婚姻抱着足大的期待，我绝对好啊！
我绝对好不？我讲吼，卖伤过自信啦。吼、哦，当然啦，咱人嘛未当伤过悲观嘛，因为悲观就有病啊，你咧。你未当讲也未娶也未结，正常就讲啊，我一定唔是好翁，吼，你当然伤过分啊。我意思是讲，卖这样子低啦，不要自信这么满啦，你知无？我先我甲你讲一个知识，你敢想讲加油莫加较甜？有人笑笑起讲啊，加较甜，加加加油枪有无？加油枪啊，啪跳起来，还搁咧加，还搁咧加，加加要溢出来啊！哎呀，一点尝试都没有。因为吼、哦，这汽油吼、哦，咱咧造成有热度，你知道？所以呢，你要小花留一个空间，加八分甜就好。因为你若加较甜吼，迄足侪油拢浪费掉，而且嘛油足贵个呢，所以你会记哩。以后你若加油加加加讲加八分满吼，想、哦、好你甲讲我要加几公升，你嘛讲加偌济钱吼、哦，加偌济钱吼，常常你拢会了。冇，你讲我要加几公升吼，安、哦、尼你若加了嘛，你若超过，我就跟甲你讲，我加五公升超过领导的代志，对不？啊，啊这一个小常识，就讲什么代志拢卖伤过甜，加油卖加伤过甜，食饭卖食伤过饱，拢这个意思。人生八分就好。唔好冲到十分啦，你知无？哦，所以你对人生的期待嘛是同款这个道理啦。八分就好，唔通冲到十分。你若戆戆，你油加到甜十分甜吼，你去爬一个太平山，你就知死；你去爬一个阳明山，为啥物？因为你爬山顶的时阵，你车本身烧嘛，啊，佮再加上你愈悬的山吼，你若真正到一个程度，你阳明山当然无差啦。但你若真正爬一个较有宽度的山吼，迄个气压的问题吼，你的规个油箱内底吼，迄个油气吼也愈来愈甜啊。我阮一摆就赛车就这个经验，戆戆啊，加较甜啊。即马赛了，尔迄规个车都咧烧啊，因拢爬行嘛，爬行拢二档三档，他妈咧撸嘛吼。爬到一半来讲，哦，那拢全汽油味，大家紧落车呢。啊，落车阵吼，迄个油桶咧挂吼，小看咧准一个尔，真正敢那咧遐滚水安尼同款啊。啊，人边人就讲啊，恁这无经验吼。你若要爬山，你油桶你唔好加较甜，你唔好加较甜。哦，迄内底敢那滚水咧滚安尼，迄煮啊久了之后，可能全臭味。吼、哦，伊一块有毒物质哦，拢散出来，啊，佫足不环保。所以咱加油唔好加较甜，唔好即马讲哦，今仔日较省钱，哦，每周五哦加较甜安尼，哇，迄家里拢加料的啦。哦，我是用这个比如甲你讲，其实上帝伫大自然的中间，在咱的生活中间，都给我们暗示，拢给咱暗示。卖伤过甜啦！你会记这句话：人生八分就好，八分就圆满。食饭八分饱圆满，你若食到足饱，足艰苦的。食到足饱的时候，食到拢食袂落啊吼！人咧形容讲，食迄物件拢已经塌到颔棍才来吼。你甲第日起床，你会足艰苦，甚至是你暗时困，你会足歹困吼。人讲早餐吃的好吼。哦啊、中餐吃得饱，晚餐吃得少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因为你早顿嘛，开始嘛吼，食较好咧，吼、哦，啊，食较饱无要紧。但是呢，暗顿吼食少，因为你伫咧困啊，安尼拄啊好，早顿、中昼顿、暗顿加起来都要八分甜。哦，你无暗时要困啊，都已经要困啊，已经你规工都要结束啊，你即马才食较甜，你都要困啊，你食较甜要创啥货啊？你唔着早顿食好甜就好啊，因为你早顿食好甜，你有自己的时间来消化嘛。中昼顿吼，搁、哦、加落，啊暗顿吼都要食少啊，因为呢，你暗顿的时候你已经在要困啊，卖搁食济啊，啊，足是人拢颠倒病，早顿无食，中昼顿吼小推一下，暗顿哇大摊的来，咱食大餐拢嘛食暗顿，对不？所以你若食中昼顿，搁甲你打折咧，吼、哦，大家拢暗顿才来食这个粗饱啊，食这个足济食白费，这个完全错误，完全违反健康原则啦，完全拢唔对去啊。迄加食拢加开钱啦！你讲哦，我暗顿较无压力，我食较济啊，结果你食遐物件拢掉在内底吼，拢未消化，拢全起大颗，对健康倒歹啦！啊，暗顿食阁贵咧，所以念头啊，所以应该食多病才对啦！吼、哦，所以我用这例就甲咱讲，上帝早就伫咱的身躯边，不断咧甲咱教示，虾米叫做圆满的人生？八分满是圆满，唔好真正十分甲紧绷。所以我来讲，亲爱朋友，活在这个世间吼，我来奉劝，期待不要太高。对任何代志，对任何人，期待卖伤悬。我看即马有囡仔足可怜，因为爸母对期待足悬的啦。
啊，啊，歹得干那想要出好顺，爸母家己都啊读无外好个册啊，足期待我囡仔将来看第一名呢。啊，那囡仔考一个第一名，爸母欢喜个。今天个啦，说爬落吼，啊爬起哩说，唔知变哪落来。因为因啊第一名爸妈足欢喜，因啊考一个成绩是我退步哩尔。爸爸妈妈就好像不太高兴，这个囡仔压力大无？当然真大嘛，因为伊唔是为着伊的话，伊是活伫因爸母的期待中，伊是排着爸母的期待。我爱好我，我爱考第一名，我成绩好，安尼阮爸阮母较会疼安尼。哎，囡仔你伤艰苦啦，伤歹命，安尼爸母阁真凶，阁唔承认，讲我是为你好，你爸母咧，你为伊好，你也为他好，伊咧考第几名都因到代志都好，你咧为他好。实际上，足侪时阵，爸母为着家己的面子。为着家己的亲戚朋友面头前，要起来起来；为着家己无信心，用咱囝成绩真好，吼、哦，爸母感觉讲一个虚荣心，感觉讲我真厉害，我生出这个囝真牛安尼。咱台湾都定定咧耍这个无聊的游戏啦，吼、哦！所以我奉劝，对你的囝仔期待八分就好，卖期待到十分啦，吼、哦！啊，那要结婚的人，你对婚姻的期待八分啦，吼、哦！你这个期待降低吼，你跟伊的相处你袂紧张，吼、哦！啊！不，你期待太过悬哦，好两个人斗阵哦，啊，要真大呢。任何代志拢是安尼，你若投资进前，你就想讲，万一来了嘛无要紧，安尼我才通投资啦。这就是讲先做拍算，你袂当任何事拢做一个上好的期待。工作讲我拄到一个足好的头家，哦，我得到一份真合理的薪水，唔免啦。我感觉讲你的降，你这个标准期待，规个拢来个降低，我想安尼吼，你会继续轻松。你会继续自在，因为真侪真侪朋友在咱的人生的中间，咱去学一个完美主义，把咱拔掉咧。咱期待咱的人生无跌倒、无失败、无错误、无问题，基本上这拢是叫做无可能。但是呢，作些人，伊这关伊未过，所以当拄到作些时阵哦，伊会感觉讲很难受啦，伊无法度接受我像好人。那也拄着种代志，啊！你若有看到什么这部你就知。我管你好人坏人，只要你活在这个世间，你只要活在地球这个所在，你拄着挫折，迄种理所当然。你用冤枉，用出卖，拄着任何这种人我做不合理的代志，迄其实拢是真合理的代志。这就是耶稣给咱看到，所以耶稣和耶稣先出卖。耶稣拄着什么代志，笑笑啊面对尔。耶稣讲，这个世界都是安尼。啊，那也无人挺身而出，啊，就是大家拢唔敢。啊，这个代志哪会安尼？啊，咱无人在乎，这个世界就是安尼啊。哦，所以你呐愿意降低你的标准，你才有能力来承担这个世界的苦难。哦，好了，这个观念先好，你先调整一下。欢迎回来到三个节目，来，今天我们这个系列跟大家谈，就讲咱来学习吼，改变咱家己。啊，这我足深的体会。你家己若无改变吼，你来面对这个世界吼，我当你有种莫名的挫折感，哦，你嘛唔知哪样咧，啊，你莫名其妙你就无快乐，你安尼敢那闷闷的啦，吼，闷闷不乐吼。但是你若了解啊，豁然开朗，我的标准来降较低咧。今天呢，上一句话，人生金融跟你讲吼，哪有人在基督的里面，一是新造的人，旧的代志拢过去啊，一切拢变做变做新的。什么是旧的？旧的就是魔鬼吼，和咱一个错误的期待。魔鬼和咱一个讲，人生就是应该是完美啦。啊，什么叫做完美？魔鬼就是讲，先那有物件袂当食，因为上帝加这个上帝。跟阿东和我讲嘛，讲哎，这场秀你唔通吃，啊魔鬼就来个怪，因为魔鬼就无法度接受，人生怎么这么不完美？干嘛有一个上帝？你听好不？吼、哦，没有上帝多完美啊！有一个上帝在给咱管，吼、哦，足切啦，哦，啊，什么这场秀没吃哩？他有这个代志，人生就应该十全十美，每一棵树都可以吃，吃的拢未死，啊，无代无是上帝安尼，正这场讲叫咱卖吃，伊未堪切忍受这点。
魔鬼是真正有够病态完美主义者，我跟你讲，哦，伊本身不完美，什么叫做完美主义？完美主义人不完美，都是伊不完美，所以也就期待完美，哦，他希望这个世界是完美的啊，但是事实上不是安尼，伊无能力接受这个世间的一寡缺陷。上帝不是完美主义者，请你记哩，上帝是完美，上帝本身是 perfect。但是上帝不是一个完美主义者，这是足无共款的。所以魔鬼无法度接受，是安怎？我是上帝创造的，为什么不是我创造上帝？为什么是上帝创造我？我咧叉叉叉，伊就想要骂人，你知啊？伊就想要臭干叫啊！伊就想要星星、月亮、太阳、星星，这圈圈叉叉，伊就一寡拢要出来啊！伊就是无法度接受嘛？为什么我是被创造的呢？为什么我是天使呢？我要当上帝啊！伊将这个经书。伊嘛是结伫个投射伫夏娃身躯顶，讲夏娃你食啊，你惊啥话？食啦，惊啥惊啥？上帝讲唔食就唔食，你算啥话？你个食了有代志，我负责，都差不多是这样的呀。都我叫伊讲食食食食食，啊，结果夏娃就食落去啊。当咱人犯罪了，就是没有办法接受现实，咱对人生抱了相关的期待。比如讲，上帝问阿东，讲阿东啊，啊你来食一张树啊？阿东跟上帝应啥，你知道？阿东跟上帝应讲，我无要食，迄是你创造迄个走人叫我食。哎，阿东咧讲这句话时阵吼，伊心中充满了一种情绪呢，哦，足愤慨就对啦，伊足气的就对啦，哦，伊在气啥物？伊在气讲，啊，上帝啊，你若卖做这个走人，我都袂有今仔日。这是什么？完美主义者啊！伊无法度通接受我的人生出错了嘛？伊就是啊，迄、那个心中百感交集啊。讲较简单的，就是无法接受现实。上面叫做完美主义者，完美主义者就是讲，那出代志的时候，伊会掠狂啊，你知道？伊无法度接受啦，都已经发生个代志，伊无法度接受，伊讲不应该发生的，不应该是安尼。阿东就是安尼啦，上帝你。这个你做我，无你是你嘛做两个，我算对不？你若讲下我以后下我的话，两个我算了唔对，我哦算我歹运对不？哦啊算我含慢，啊你做一个尔，啊你做一个硬拄好我，啊这嘛出代志你阁问我，迄种的心态，迄啥物？我讲这都是种完美主义者足典型的反应啊！哦，伊都无法度去接受事实，啊就开始烦恼，怨上帝哦。讲上帝拢厉害啊，吼、哦，无能力处理问题，足脆弱诶，心理状态非常脆弱。啊，这种心理状态其实就是跟魔鬼一模一样。魔鬼有一个自我意识，但是伊无法度接受讲伊毋是神，伊无法度接受。伊诶选项干了一项俩 ，I am God， 我就是神，这是唯一诶选项。因为伊唔是神，讲我话听下，讲伊就未爽就对啦，啊，伊无做神就未爽就对啦，吼、哦，然后这叫做病态啦。哎、欸，恁囝啦，用安尼甲你翻，看你会起笑未啦？恁囝讲，为什么是你甲我生？谁人唔是我生你？啊，你看你会掠讲阿未？你绝对掠起来拍啊！你讲阿啥笑话啊？对不？你想看麦？恁囝啦，甲你讲一句话，对不？伊讲应该是我做老爸，你做囝才对。你看你听这句话，这句话敢会听你？未听你？阿摩鬼就是安尼，失格哈，病态，有病。啊，都伊是上帝创造的，结果伊无法度接受，他想要把上帝打倒，哈哈，打倒上帝，我当老大，安尼。我、这就是一种无健康的一个心态。哦，所以我讲，做人的世间，哦，拜托拜托，哦，完美主义提掉啦，提掉啦。你别当讲，我没有能力接受这个世界的罪恶，这个世界怎么这么烂？这个世界哪有歹人？哪有这凶的人？哪有这无良心的人？哪有这无听心的人？哎，你拢无法度接受，就问你无法度接受这歹人，敢会蒸发掉？敢会自动碰见？没啊，没啦，敢会自动无去？没啦，因就是存在啦，伊存在你就是在接受啦。你免那么大细声，迄拢总无较早啦，代志已经发生啊啦。哦，所以亲爱的朋友，你会记得老三一句话，这对圣经出来一个足要紧的一个教示。
咱人活的世间，咱是上帝创造的。上帝创造的有一个足大的特色，就是咱有能力来面对这个世界无完全，因为我们是完全的，所以我可以接受不完全。这就是上帝，这就是上帝的教。你我是上帝的子，所以上帝今天将来放在这个世间，和咱来解决问题。咱大家来学，好，第一步放下你的完美主义。这么到这，下面请快乐来听歌，多谢。欢迎收看《老三念歌词》。耶，今两位老师来阿开段曲目。来，阿华给咱拍鼓嘿。来，今日单元是老歌来新唱吼，今日这条老歌吼，敢若像要甲人烧阵安尼啦，要上战场啊啦，吼、哦，军歌就对啦，举一支旗安尼，一、二、一安尼吼，好打好打，人机毒吼、哦，来，咱准备哦，老师，请。人基督，咱被耶稣救赎，前去也管个分子，不准伊命受辱。主带军兵着对伊，敌到对敌行好，行着连连的德行，万国拢归基督。好大好大人基督，好头的声地平。今日是主地交战，今日公看对敌，受敌凶恶免惊，伊基督的平踏实。战场若险若艰苦，心意一宽容听。哦，你小姐来有无？哦，你小姐来村哦，所有人，立正！哦，都系安尼，大家准备要来，化枪就枪，化台就台，化死就死。战场你敢知？惊死的人袂当去战。好、哦，你即摆啊，头前话讲枪，你袂当讲，我会惊，你袂使。那袂当讲化枪，你讲等下我要放药也袂使。化枪你就枪，哦。啊，你讲啊，枪枪哪死嘞？战场都真现实啊，为你死变五王啊，一定就拼一个输赢。人生都真现实啊。你若惊，你就输啊啦，别当惊啦。人生一场的战场，无论事业、家庭、婚姻，任何的物件，包括信用在内，都要拼，要用足认真的态度来面对。你若小可惊落吼，我甲抓去啊！哦，我来下面来继续，甲做来唱军歌。好大好大人基督，一心靠主开路，天地的力真不足，靠主已无力。传承福音的开甲，坚持基督无煞，有着危险无所抓，无嫌艰苦福乐。爱命在赢嘿，唔通惊嘿，准备化枪就枪了哦！哎呦，来，好大好大人基督，到前坡都要刷，一日艰苦拼性命，明日得胜唱歌，那月记那有得胜，当得胜化变流。也甲人间的君王，福气永远享受。也甲人间的君王，福气
永远享受。